今天咱们修一下这台松下的空调。用户说这个空调啊，一开机，也就是说外机压缩机一启动时，瞬间就掉闸了。接下来咱们首先试一下机。哎，漂亮，漂亮。合上闸，合上闸去吧。门儿也不掉啊。我给你合上闸啊。把那个拉的，把那个拿进去。好，刚才已经把这个闸合上了，接下来咱们再试一下这个空调。你看这个风门正在慢慢的打开，哎，现在又掉闸了。这时候啊，咱们把连接外机空调的这个连接线，咱们全部给它拆掉。拆掉之后，我们再开机试验一下。这次如果掉闸的话，那么就是内机或连接线的问题；如果不掉闸的话，就是外机漏电导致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开始再试一架机。我们把这个电源插头给它插上，插上之后，咱们接下来开机，看还掉不掉闸。你看，现在这个风已经出来了，现在已经不掉闸了。你像这种情况下，一般就是外机的问题，可能存在漏电的地方。首先我们去外边看一下，你像它这个问题啊，一般就是这个外机存在轻微的漏电。这时候教给大家一个最简单实用的方法，我们找一把偏口，把连接这个外机的这个地线全部给它剪掉，把这里接上，基本上这个空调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接下来看一下奇迹会不会发生。开机。你看现在不掉了不？嗯。看到没有？现在就没事了。压缩机也转起来了，看这块已经湿了，这块已经湿了。所以咱们碰到这个外机漏电呢，有时候我们把这个地线掐掉不用，也能正常工作。